看到吗？那对情侣哦，压下雷都蛮贵鸦片的，很熟悉的摩托车声音有没有？哦，真给感觉完全都冇可能。沈长度呢，青来哦是比较清幽、比较自然环境的，蛮贵鸦片的，就像腿被司空用哦，其实是人声鼎沸、高楼大厦满那的做黑。3年前哦，那是雷都蛮贵鸦片的，3年以后那有做来呢？要不要有一只详情哦？我等行较深一了去曼谷，然后你有睇鸦片哦，就会记咯。明凯。嗨，小吴，你好。曼谷鸦片的甜食真嘅本来好多诶。天气有一点闷哈。对啊，前几日哦，我在青来啊，那唔滴鸦片的状况。啊哈。不过要建议哦，会麻烦哦，等下去了解一下曼谷鸦片。哦，可以呀，没问题呀。因为我们会讲客家话哦。会听啦，但是讲已经不是这么的流利了。因为我小的时候，我们是这个屏东嘉东的客家人，对。那小的时候是跟爷爷奶奶呢学客家话，对。但是就因为我17岁的时候就离开台湾了嘛，对，所以就没有很多机会可以练习。但是你知道吗？我爸爸也是这个高屏这个客属的这个理事长。我现在每次回去台湾的时候呢，我还是常常会去参加一些客家活动啦，唱山歌啦。不过你对客家没有懂成的感情，你理会了？有很强烈的这种对感情，不过你会耳读特殊咩？跟因为雷东曼谷鸦片是那时候就对曼谷蛮喜欢的，就想说有这个憧憬雷东鸦片发展的。我是2001年来到曼谷的，所以是16年有了。其实我刚开始来的时候，我其实很不喜欢这个地方。那我扣年哦。因为这边的生活的这个步调呢，跟台湾是比较不一样的，所以刚开始来宅烟烟，对，宅烟烟。但是这个地方呢，慢慢的，你就会爱上了这个，就是比较不一样的一个文化，对，一个国度。我按你哦，就会麻烦你哦，当然慢慢的成立要给曼谷鸦片。当然没问题，对。有计划哦。有计划，Let's go。OK， 走。上年有大兵的曼谷，喺东多年来泰国了解第一站，也摆因为拜访的乡亲面开子，17岁就即刻英国读书，含伫读书的时间认识对曼谷来嘅老公。16年前飞到爱嫁到曼谷，虽然后来也吞婚姻结束了，唔到飞到3个妹嘅，佢行喺嘅天就伫一只充满魅力嘅城市继续打拼，也摆就填定佢嘅腳譜，佢嚟看一下一只上嘅城市咯。小吴，我带你去我上班的地方。哦，好啊，另外一边哦，是在哪里啊？就在这边，离这边不远。对，很容易。等一下我们坐摩托车去好不好？你知道在曼谷的话，塞车非常的严重，对，所以呢，这个是我们上班族的救星。那你有没有发现他们都有穿那个制服的？有好像我们台湾的一些计程车，他要开车的时候也会穿制服。你很有牌耶，你还有牌耶？对，还有编号。对啊，因为是这样子的，这个是以安全为主，所以不是说你在路上看到什么样的摩托车都可以坐。不是私人随便招的。对。有摩送购，来当地腿被撕，每日骑摩托车。因为想要摩托车可以拿来赚钱。是啊，改天我可以来曼谷发展一下。OK， 你要不要？还有我带你。头应该有线哦。因为他们这个是有排班的，所以我们坐前面2台，好不好？这个是有制度的。对 ，OK， 好，来。回式出发了哦。最近我想到哦，在曼谷坐摩托车也是暗讽片的事情。速度在动脚哦。我乖的向前讲哦，其实坐摩托车上班是比坐捷运呢，那都很卡拱天啊。你腿被是没空用啊？你自己要想要骑摩托车钻来钻去的时候，其实速度也是比开车还要快的。速度动脚的。你看到冇？那速度有更脚的，你看到人无你就敌。头发整个往后飞啊！可是要在摩托车真的是算蛮普遍的交通工具。压他的头啊，其实在路上都可以看到他们的同业很多台一起在那边转来转去，都整齐啊。那个向前讲哦，要叫伊记法姐讲 ，Bangkok always traffic， 安尼乃做第一师诶，你去甲看。要你有几多会查的嘞？中条还有坦帆啊，还有市场茶，还有很多临时停车的，所以这边坐摩托车上班真的是一个很好的选择。曼谷的市场都在讲係世界有名，就算公共交通建设更改善，还能俾你知道你上都会讲诶。在岔路之间专送做下嘅奥多班服務，雖然超越了有啲嘅競爭，不過要本來動皮膚動體呢，
动会编 Q 嘅上一条路，就能提供礼品嘅父母，免抽出来曼谷哪有一种风情。小吴来跟你介绍一下我这个工作的环境。那这个是我工作的团队。那我们基本上呢是做这个游学，协助东南亚学生，尤其是泰国学生到这个海外去念书的。就游学代办。对，就是游学代办。那这一段念书的这个求学的经验呢，对我人生来讲呢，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转变。那就是因为这一段的经验呢，我就想说，我希望可以协助更多的这个东南亚的学生、泰国学生到这个海外去念书。那以前呢，我们是以这个做英国、美国就是英语系国家为主。那因为最近这2-3年呢，非常多的这个学生，他对这个学习中文，然后还有了解这个中华文化特别有兴趣。那因为我本身自己也是台湾人嘛，我就想说可以为我们自己的这个台湾这个地方做一点事情，那又配合最近这2-3年这个东南亚这个什么南向政策，对我就想说可以送多一点的这个泰国学生到这个到台湾去念书。我有几位同事呢是从台湾毕业的，我介绍给你认识一下。所以你也是在台湾念书吗？对，我在中国文化大学。哦，你也是文化大学？对，是同学的。怎么可能那么巧，都是文化大学？我先问一个问题，考你们，看你们是不是真的文化大学？好的。文化大学有个最有名的就是晚上情人都会去的地方是哪里？体育馆。哎呦，看风景，因为我们是很高，是吗？跟阳明山的。那张秀共答案可能是后山就好了。讲到体育馆，这就是铺楼的。对铺楼。怎么会想说去台湾念这2方面的专业？因为那个台湾的就业质量是很高的，然后国界是很安全，人生是最很好的。那你呢？在台湾呢，教授有很多教授的。对，然后都是那个 doctor、professor、associate professor， 然后在泰国没有那么多啊。所以老师的这个品质比较高。其实你聊讲的东西，我都很认同啊。不过听说我有这种东西，就是讲有好必有坏。那你自己看到的，你觉得台湾的缺点是什么？我觉得如果我们不会中国的话，来台湾读书会有一点沟通的问题吧。沟通的问题。对，因为你们大部分都说中文的，然后去买那个车票或者去 7-Eleven 买东西，可能要准备一些照片来说明这样子。就说可能普遍在台湾的一般就是英文的这个程度，而且他们刚开始去的时候，中文的程度应该没有好。对，可能国际语言的普遍度上面可能没有这么好。虽然说台湾还是有一些没有办法遮掩的缺点，不过整体来说你办的是非常成功，他们都非常喜欢台湾，而且你看底杯，这都是今年呢我们要到这个台湾去留学的这个学生。Have you ever been to Taiwan? 2 times before. 那你那时候去台湾的时候，对台湾的印象是什么 Actually, it starts from 是因为我喜欢 HSE. 你喜欢什么？SHE 啊，爱存在这美丽新世界。这个，某项到我们台湾的影音产业可以吸引到这么好的学生来台湾念书。Another reason? Another reason, I found that Taiwan is marvelous country. I love people there. I love food. I love places. So I decided to study there. 你刚刚还有共同，有一个是唯一一个是念 PhD 的，对不对？对，这位同学，这位帅哥呢是要到这个师大念博士班的，对，而且也是全额奖学金哦。怎么会想要来台湾嘞The first of all, as we know, Taiwan have very good ranking about higher education at university. 就是说台湾的这个高等学府啊，其实在亚洲甚至国际上面来讲，还是排名还算蛮前面。对，尤其是师资，你刚才提到师资，他讲说他有研究过了，就是说很多的尤其是他是做这个博士研究的，所以有很多的这个教授呢，他们都是在欧美国家做完研究之后回到台湾的。对，所以相对来讲呢，你做研究的时候，而且在台湾学费上面，你刚才提到这个 tuition fee， 跟欧美比起来的话，还算是比较好几倍的差距。对。高雄市一家因为特殊的经验，
变做明开始落成做教育嘅转变点。每本期寒假都得将心比心，由经理变做专业，分享出国留学嘅学生嘅都得安心嘅伫外国读书。好让人分享嘅身体，就得本期有机会留泰国学生嘅分享台湾嘅文化，打开南华一种国民外交。每本期伫曼谷交到众多嘅好朋友，下摆就听啲明开始嘅朋友，向我哋认识曼谷咯。哇，你跟我当然是泰国菜，是啊，你怎么点了这么多呢？你有没色啊？哎呦，有朋友从远方来嘛，这个是最道地、最那个传统的泰国菜。其实在看一下，其实我认不太出来，很多跟我传统印象中的泰国菜不一样，不过味道是很熟悉的。是啊，是啊，那这么多道，你应该先从这一道开始。这一道开始这个是我们在泰国非常有名的 Pad Thai，对 Pad Thai 对，泰式的炒面。我那个董兄人家客家的炒板条，他嘎的炒板条，看起来很像，对不对？所以里面有一点葱，不过有一点点较甜一点点。不过它这个龟条好像跟我一般吃的不太一样，更 Q 啊。是啊，是啊，很 Q 很 Q，那个味道很香。สวัสดีครับ สวัสดีค่ะ这个是我的好朋友 Chef Noon， สวัสดีครับ Chef Noon， This is 小屋。 Hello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我刚刚已经有吃了一道菜了，我真的觉得它的味道其实跟一般传统的泰国菜是完全一样的原汁原味，可是摆盘上面反而是更精致、更漂亮了。So the way present the food now in every country in every cuisine have been changed。现在呢，有很多不同的游客啦，或者是来这边餐厅用餐的客人，那为了要改变，就是说迎合这些客人的这个视觉上面的，而且 Chef Noon 他最主要是他在海外也有在欧洲，然后在其他的地方呢也有这样的经验，所以他就把他那一套学的这些经验呢带回来。请主厨再帮我推荐一道料理。Okay, look, this is my 这一道菜是二世皇的一道菜，失传的一道失传的料理。失传用的是这段哦。亏了一定要冲麻辣锅的感觉。不过来看样片哦，它除了有手肘以外，他们好像还有用 kick。OK, my turn, my turn。这一道菜是二世皇的一道菜。亏了一定要冲麻辣锅的感觉。It looks similar, but you have a fresh ingredient. You have many things in there: lemongrass, and burnt onion, burnt tomato, and the other thing is you have the raw rice. 觉得怎么样？入口即化这种话就不是讲哎，不过它那个鱼有吸到里面所有汤汁的味道。然后你有没有吃到里面有那种好像米饭，有没有？一点一点呗。因为这个米饭呢，会第一个让这个汤比较浓稠，然后呢还可以把这个鱼的这个腥味把它降低。因为唐贡哦，而请都要种失传的料理，还某简单哦，有一个很特别的故事，是吗？ After that, when I went to see her, I said, like Professor, I'm looking something like Thai soup. She said, look all the shelf. So I went all the shelf. Then I picked up one book. The book fall down. The book fall down, bang, and then exactly open the page. This page for me. It's miracle. The professor, then I call her the soup name and say, this recipe not many people cook anymore. I don't see people. Not see many restaurants cook. I write it down, come back and experiment about 2 or 3 times, and then I said, this soup is amazing, and this soup is. I think like you need to come and try to see how what is original that we serve our king. 本人印度泰国阿基斯的 Chef Noon 是泰国前5台有名的行政主厨。佢认为泰国菜要做到大家中意，是因为泰国菜有天然的香料，本料理得到完美的平衡。对泰国料理动用心的 Chef Noon， 同时还跟得清失传的泰国料理，佢哋希望有机会把一啲好料嘅我呈现出来。你希望用下好多嘅，让世界嘅人对泰国料理有更加深嘅了解。也咩名开始为突然的认识佢轻重要嘅原因。
理论上它应该是吸收了很多西方的文化，包括西方都推的讽刺跟这种应用诶。想要回来这边，不是发扬可能西方那边学来的技术呢，而是用那边的技术来发扬泰式的原味料理。Some people, you know, like for me, I'm going abroad. I learn. 他曾经在很多的地方待过，比如说这个西方菜，然后这个中国菜啊，很多日本菜的这个经验。那虽然你觉得泰国菜感觉好像很多不同的这个，比如说辣的啦、酸的啦加在一起，但是它是一种 balance， 它是一种很柔和的，不管是辣的，不管是酸的，都是非常新鲜的，都没有用加工过的这个这些香料。And then I say, there are so many Western cuisine, so many things that, but how could I thinking to come up with the modern Thai cuisine in a way of like authentic taste? That's why it come to Siam Store. 其实总归一句话，我觉得主厨讲的一句话就是讲。不卡在米西些清沾呢，对，就是加的味道就是最棒。你讲再多，其实就抹好，你要吃就是吃最原汁原味的。不过一定可能因应时代的潮流，或是要让更多的人吸引更多人来享受泰国最原始的味道，就 modern 的方式。是。Chef 们对泰国料理的用心，为了了解佢嘅料理会按上人，唔但淨係因為對口味嘅要求，還有佢對家鄉料理嘅驕傲。三萬老泰國推推向世界菜內嘅精神，你可能 chef 們嘅傳統，下來面開始為本行下陳年了解曼谷嘅方式，就像世界有名嘅泰國推，按多年來，未喺世界各地東市行。不知道今年还会听什么干哦？今天呢，我要带你看一下比较 special 的 special 对，对，泰拳。泰拳对，台湾没有的正宗的泰拳，学泰拳的地方，这个是专门训练泰拳选手的。而且这一间学校特别的这个出名，因为呢，很多的选手来这边训练过之后呢，都拿到泰国的这个泰拳的金牌。哎呦，真是看不出来哎。是啊，你又能介绍美食，现在又可以介绍泰拳，这能文能武哦。没有，因为小的时候呢，比较身体比较不好。对，然后我爸爸就建议我说可以学一点武术啊什么的，所以小的时候我就学了跆拳道。对，所以对这种功夫这一方面还蛮有兴趣的。对，对，而且我给我自己一个期许，就是说每一年呢至少要学一个新的技能。所以比如说像前2年我去了这个蓝带学校学了烹饪。对，煮菜的，对，然后今年呢，我也到这个少林寺去学了一点功夫。今年的目标就是要学泰拳，是，一直对这个非常有兴趣。然后我朋友呢 ，Melissa Ray 呢，她是泰拳的女子金牌，然后她就是在这间学校受训的，对，让你更爱上泰国这个地方。有啊，唐东，你公要跟你讲，就底，我真的一定会慢慢的爱上泰拳，我现在已经等不及想要去体验了。哦，好。好厉害！很多对吗？好厉害！还算有潜力吧？是，这样应该有资格可以跟教练学习哦。可以，你之前学过？我之前在台湾就是有练过一些，我为了要拍戏用啊，所以我还是有练过一点点 boxing。那是西方的吧？那西方的啦。对。不过今年学了好过，到底泰拳跟我们西方学那种 boxing 有什么不一样？boxing ห้ามใช้ elbow。像西方的这个拳击，对不对？你是不可以用这个手肘的。对，你就会直拳挥过去嘛，直拳。但是Muay Thai的话是可以用手肘的。你可以教我一下要怎么用手肘去出力吗？有感觉哦，那个打到你会懂痛哎，这打到人会很痛。对，不只是腰，然后是你从你这个什么整只手背的力量，然后用旋转的力量。不过来看样片哦，除了有手肘以外，他们好像还有用 kick。哦 ，OK，my turn。Yeah, that's what I mean. It's really hard, you know. Okay, welcome again. Yeah, I put the forks down, right?
本人讲是全世界青恶起点打掉的泰拳，又本人用到白旗的艺术，用面体青红的80基体点，双拳、双脚、双手掌、双7条来攻击。泰拳用简单的规则发展出复杂的技巧，本人看到最小小的打掉技术，可能就会泰拳倾向你的魅力。不过泰拳的上面，随着打掉高强度的粗残攻击，很多的地度看到泰国的传统文化。有哦，在这个格斗舞台上面有干过哦。是啊，他们都会开始喽。哎，等一下，你知道他们打泰拳呢，在比赛之前呢有一个仪式啊，爱迪，就要有礼貌咩？对啊，就是萨瓦迪卡。不是，你有看过泰拳的比赛吗？就他们在正式比赛的时候，好像感觉好像跳一场舞，感觉那种毛利人有时候在比那个橄榄球之前，都会那种空那种感觉。他也可以，我也可以跟他学那个跳过舞。可以啊。哦，董兄，福高有拜拜耶，拜拜。顺便拉一下后面的筋骨。ยืดกับเนี้ยยืดแขนแล้วก็ 有拉到小腿。有，小腿可能勾起来。แล้วก็โยกกลับไปเหมือนกับยืดกับเนี้ย 好，然后往后退一下。后面有。大腿有来到大腿。ทำอย่างนี้สัก3 ครั้ง3次。ครูบาอาจารย์แล้วเหมือนก็ถ่ายกำเนี้ยยืดกำเนี้ยด้วย所以这个仪式呢，它其实有2种意思。一个意思呢就是敬师，就尊敬老师的意思。然后第二个意思呢，就是利用那一段时间有没有可以拉一下你的筋骨。哦，顺便热身对吧？对，顺便热身一下。那我想要学习一下，就是刚刚教练跟我讲的几招，实际的应用一下。OK， 好了，开始了。out。Broke，stop，等一下，你每一下都在格斗要打多久啊？应该冬天呢。ถูกต้องในเวทีมวยก็3 นาทีพัก3 นาทีพัก2泰拳的话呢是3分钟，然后休息2分钟。那亚哈迪嘛，该成语叫做度日如年，就要干够3分钟，他有懂短哦。不过因为你是出全力去打哦，一下就猛力的。不过唔会他教练哦，那他表现很做对嘛。เขาโอเคไหมอ่ะทำไมนักเรียนโอเคไหมก็ต้องใช้เวลาฝึกอีกนะ他说不错了，但是需要一点时间。懂眼啊，来账后听听。不过来去问哦，因为看到药片，懂得胸片，好像很多教出很多冠军嘛。那到底当一个很好的拳击选手，不是拳击泰拳的选手，他需要嘛该挑肩哦。ถ้าเขาอยากเป็นมวยจริงๆเขาต้องมาเรียนอย่างน้อยเป็นปี至少要2到3年的基本的训练才可以。第一个要件呢，就是你必须要有就是耐力，你的耐力要够，对。然后呢，你要很勤，当一个很勤劳的一个学生，要常常来练习。没关系啊，我天生资质可能没乜该啦，不过我勤能补拙，要他就 second round，come on。second round， 等一下，second round， 对 ，second round 我们要换一下。对 ，second round， 我来防守啊，你哦。是，来换一下。OK， 连护具都不会拿，还想要防守。What are you doing？ 那按你2比差不多几多钱？2杯这样差不多1500泰铢。真的懂贵呢。But I'm just growing slowly, and each year I only produce 150 kilos. 做在老外讲，要都在黑马该东西，华福利 ，Come on， tell me， I want to know。You are winner. Thank you. 冬天。Thank you 泰拳无按简单，你看了简单的，好像几个挥拳听。你一下我磨力的，今日按不要，我所以都懂货。Thank you coach. Thank you. ขอบคุณมากค่ะขอบคุณมากค่ะ。讲实在哦，
教练但请用一滴滴的力跳，就不能感受其内力嘅强大呢。内力攻击动精准的体拳，按多年来还卡上到动作世界级嘅搏击线数。在泰国百事风日，亚啲动作嘅国家都上推沙咧体拳嘅训练馆，所以他体拳研究嘅泰国，其魅力哦，还可以上到动体人。那虽然这练习一下嘅，不过要动枪都得了解到，因为泰国人会对泰拳安分。所以你今天学了之后，你对泰拳的有什么样的感想？这个运动猛凶跟按键单，它除了你体力的运用之外呢，你脑筋要冷静的思考。你发功哦，你不要想说要赢。对，你的胸功来磨输啊，不要输。如果你那个肾上腺素冲起来的时候，你就一胸会咬紧牙根，一胸一打，就胸来压胸会打很汹涌。对，跟你打我。你看哪比赛有没有感觉？泰拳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精神，它其实是一种 gentleman sport，就是说。虽然你可以使用你全身上下所有的地方来攻击对手，但是他们有一些这个规则，就是说，比如说对手已经倒在地了，你就不继续攻击，是一种 gentleman 的有礼貌的一个必须之前还会先谢着老师的教导，对，就是很传统来讲，它不是个只是蛮力的比赛，对，它是所有都集合在一起，包括他们的文化、他们的智慧，而且是一种艺术。对，好，所以你现在今天学过之后，我等一下带你去看一场真的，好不好？真的泰拳比赛。哇，现在很多人比赛都还蛮口一式。这个泰拳，因为对泰国人来讲是他们的一个文化的一个部分，等于是国拳了嘛？对，国拳。对，那这个地方呢，跟其他的这个比赛的场地又不一样。你看，你有没有发觉这边大部分都是泰国本地人，很冲哎，比较少外国人，对不对？所以这个是我带你来看，这个是最 local 的、最正统的这个泰拳比赛。真的是非常 local。来看好你有的时间了，泰港是哪个宽？你们还太胖了，我太白了，因为你都比较黑一点，所以大家可以来期待一下。不过我现在等一下看他们比赛的时候，我应该也顺便学习一下。我刚学那么多招数，搞不好全部可以看他们应用在上面。而且教练不是有告诉你一些这个泰拳的仪式吗？所以你现在懂了一点了吧？对吧？所以你现在看以后就更有感觉了。等下应该会非常非常热闹。真的很刺激耶！是啊，你看，可是他一开始在打的时候，好像有点在试探对方的感觉，就这样摸一下摸一下。要先试敌嘛，看说敌人下一招会出什么样的这个招式。而且还有注意到，就他们的表情其实好像也是有戏的哦。对啊，你看好像感觉带着微笑，有没有？然后挑衅这样。对，再修一下。对，他这个赛季到底要多久？打这么激烈，很累耶。对啊，一般来讲呢，总共是打5回合，然后1回合是3分钟，然后中间呢休息2分钟。这个太激烈了。对啊，看传式也可以啊。刚刚突然红包拱起来，哇，真的很刺激哦。好刺激，看到那个心脏快要跳出来了，有没有？真的在打起来的时候，哇，那太激烈了！我看到那个手好像过度，都一直捏拳头，哇，太刺激了！我就来这边看这个泰拳啊，除了看比赛之外呢，重要是要那个氛围，有没有？那个氛围是不一样的。这近像面科技讲的，到泰国一定要看一场正式的泰拳比赛，无论你看什么。天天冲锋陷阵嘅大雕，天天观众叫他火现，亲情嘅老压力输给出来，无骗人啊！真嘅面泰式作用很卡表爽呢。看睇泰拳，面科技因为带人去发现用嘅曼谷洋气哦。
跟你讲，今天呢带你来一个 special 的，对，做约会做乜解？我今天带你来这个漂亮的 Anantara 喝咖啡。泰国因為冇乜有名嘅咖啡。没有，这个不一样哦，这个是全世界最棒、最贵的咖啡。这个是我朋友 Blake。Blake，这是小吴。小吴 ，Me too。然后这一位是创办人。创办人哦。对啊，创办人啊。因为咖啡现在好像已经蛮普遍，还有创办人都在卖个神奇的咖啡呢。这个全世界其他地方喝不到，只有在泰国才可以喝得到的。So Mr. Brock, I can drink. Absolutely. Yes. Yeah. 我記得全世界千幾個咖啡係經過殺香苗熬出來嘅，冇想到還有比佢更加貴嘅呢。Content Black 提出嚟嘅咖啡粉有特別有個貴，所以很用嘅咖啡會不明確地按你推薦，行價是由泰國上ซื้得到。先本來批看呢跟米西都當係乜嘅用嘅咯。其實我外表看起來就會咖啡啊，就好像是一般的咖啡，对。但是为什么是这么珍贵呢？还是因为說這邊是泰國，有一點點辣的感覺吧。那我們什麼時候可以開始喝？就他現在要示範給我們看一下。Okay, next, we're gonna grind the coffee. You want to give it a try? Can I try? 係呢哦，先講下董後教，後生們係唔知董後教。So this is an old-fashioned coffee brewer, and it goes back to France, 1840. 170 years. 1840年的那種方式。對。Because I want people to feel relaxed and to talk, read the newspaper, not just rushing off and going to work. So coffee is not only coffee. No, this you is need an to enjoy experience. it. Yeah. Oh, what's wrong? So the water's going into here. This is going to rise up. And then you see the flame is going to go out. But you put the water inside, why you come here? The pressure from the heat. 对，然后就跑过来了。哦，真的现在打泡泡。Like the volcano, right? Watch. Oh, yo. Cecil. And now the coffee is brewing, and it will suck the coffee from here back. 不错，这样的原理其实跟我们现在的虹吸式是一样的，过来以后再用压力吸回去。All right, you ready? Yeah, ready. So you can see the color. 现在温度还可以，我们先喝一口。啉下去哦，差不多。但是现在20秒钟的话，它那个苦甘的味道会慢慢转为 a little sweet. I just want to touch it. Yes. As it cools down, even more of the bitter will be gone. So right now it's like a dark chocolate. 那按你是6比差不多几多钱 In this hotel, it is roughly 2杯这样差不多1500泰铢。哦，真的懂贵呢，一般人哦，你去 7-Eleven, Starbucks, oh, it's too expensive. 不過這樣可以更顯示出來，我今天喝的這個咖啡真的是非常非常珍貴。是。這師哥咧，做在老奶講，都帶黑馬該東西。I used to work with civets. Yes. In Ethiopia, elephants they would attack the coffee fields because they knew they liked the cherry. The coffee cherry can be sweet. It doesn't eat like this. It just Wow, they enjoy it. Tears the whole tree out, and the farmers got angry. So when the elephants came and they destroyed the coffee plants, the elephants took watermelon and they would inject poison, roll it out to the elephants, and the elephants would eat it and die. So I wanted to figure out a way to make a type of coffee instead of hurting elephants to help elephants. So I went back to Canada. Yes. I talked to the zoo. They let me use their elephants. And then, but the first time I tried it, it tasted and smelled just like you. Terrible. So it took me more than 10 years to figure out how to make this coffee. 很多你的故事啊，越来越有杠构。你刚刚讲到你在非洲做麝香猫咖啡。没讲亚比咖啡就跟麝香猫咖啡是用一样的方式去处理的吗？猜猜看呐，你觉得是吗？应该黑啦，莫乖啦，哎呦，因为我有草的味道，为什么喝起来的 spicy 我不知道啦，但是就是那种草的感觉，原来哦，那样就像死咖啡嘛。是。哇，真给某糖哥哎，某想到亚世界上还有新的那种咖啡叫橡实咖啡。对。
湘式咖啡，佢真实的名嘅其实係胡湘雅咖啡。創辦人 Black 留咗撒香苗咖啡嘅方法，用喺太香上空，用太香飛度嘅高速，出嚟咖啡調度嘅風味，含佢為咖啡加添嘅甜甜嘅果香、老草香，含加雖然太香嘅數量哦，太香係佢其中嘅10個1個，不過為身上安尼嘅咖啡哦，其實哦還係冇人改呢。泰国这边他们喝咖啡的风气怎么样？他怎么会想到在这边创立这种？ I've been here 5 years, Yes. and I really have seen Thai coffee culture. 所以 Blake 在这边住5年了，对，然后他讲说呢，他看到最近这5年呢，在泰国的这种咖啡文化就越来越流行。其实泰国人喝咖啡的时候呢，也是他们喜欢喝冰咖啡，然后有时候会加这个糖啊，加这个是都看甜一点的。对对对，但是呢，也是有一大部分人呢，他会想要就是说欣赏这种比较高级的这种咖啡。 But I'm just growing slowly, and each year I only produce 150 kilos. 那它制作过程是非常繁琐嘛？为什么只生产这么少的量？你有查过客家协会发通吗？很忙哦。哦，安尼哦，有前几天在叫做去喝客家话。啊，哎，你可以教他们吗？教话。一支董葱油一清楚就學嘅啊。OK。那個懂眼到。OK， no。那它制作过程是非常繁琐嘛？为什么只生产这么少的量？ The problem with civet coffee is, in many cases, the animals are taken from the wild. Yes. They're put into cages, Yes. and they're given too much coffee. Yes, yes, yes. Now, elephant is bigger. Yeah. I cannot. More coffee. I cannot force the Yeah, elephant to yeah, eat. yeah. Also, it takes me 33 kilos of coffee to make one kilo. And when an elephant goes, because the reason why that number is so high, when an elephant goes for a walk, because they're not in a cage, if it walks in the grass and the grass is this high, people have to look and pick one bean at a time. If they go swimming, it comes out in the water and it floats down, and I say goodbye. Yeah, so I lose a lot of coffee. 我觉得泰国人应该会很感谢他，因为其实大象是非常神圣的动物。对。那他等于是拯救了大象，他做的是个蛮伟大的任务。对啊。唐店 Black 分享佢老湘式咖啡嘅故，那像也比咖啡虽然同贵，不過佢嘅珍貴，涵蓋啲佢條上嘅舒服太香嘅心意。希望 Black 嘅用心，就得將咖啡嘅韻味強用，鮮富口感。拜訪聽明開子嘅朋友高曉，明開子邀請俺按不也到屋下做客。然後佢兩陣等你下個每月見面咯。Hey, Damien! 歡迎 welcome. Hello. Hi, this is Uncle Damien. This is Selena. Selena and Stella. Oh, Stella. Okay, nice to meet you. 哦，他们很害羞哦。对呀，因为第一次见面嘛，等一下就熟了。你讲今天做天那个后料本来生是吗？刚好我们现在在包水饺。哦，包水饺。对啊，你要不要一起来帮忙包一下？水饺还冇吃过哎。呀，好，看好你做。從事教育嘅明開子，要選擇寶貝妹，太妹也係啲大媽做高分學生嘅。雙胞論嘅 Selena 老 Stella 係啲曼谷土中學，平常做條路東無限嘅明開子，雖然同剩下老細年相處嘅時間，不過免因為也會一個無限，你有自己嘅空間。相互尊重嘅教育模式，用聲音獻給咗全世界辛苦嘅阿妹。妹妹，你教一下那个哥哥对叔叔怎么用 How to do? How to do it? You put this inside， 然后你要沾一点这个。然后沾要给，沾要给什么？蛋黄对折。对折。哦，这样折起来。对，折起来。刚进来门口的时候有看到一个板子，那个是什么？是像家训一样吗？就是每天警惕一下自己。就是说，对人啊 ，be kind， 要和善，对，每天就是我们要讲说，我爱你啊，你爱，这可能跟台湾比较不一样吧，因为我记得，其实我小的时候，我的父母亲可能比较传统的父母亲，他们也比较少，就是说，说我爱你，然后或者是给你一个这个拥抱，对，那我们就是从小就是
这样子的一个相处模式。从来这个不卡就会按的呀，就是我们对父母亲的爱其实都抵，太卡就抵，我讲出来，可能有供发啊，周深，你讲好像很小的时候就开始学包水饺，他们对传统也是非常的，好像也是很亲近。因为他们我家3个小朋友都是在这个曼谷出生的，对呀、因为毕竟我们大家是客家人，对，那我们不要把自己的这种传统的这些文化啦什么给忘掉，所以我就希望鼓励他们说，比如过年过节啦，那春节的话，如果能够的话，我们就尽量回台湾，回跟这个爷爷奶奶跟台湾的家人过节，那他们也能够等于是一种传承吧，就了解我们这个中国人这种习俗。不过兄弟哦，不会讲你爸爸还是那个客家协会理事长，对，你记得有参加过客家协会的发通吗？很忙哦，哦，安尼哦，有前几天在叫做去学客家话。啊，你可以教他们啊，客家话。要去懂从有一听错要学的啊。OK。那个懂演导。OK now。Let me I'm so handsome 。哦，隔板声了。好了，第一句话要学的话，应该是跟大家比较亲近一点的，就好这种。爱黑嘛改名，太家好啊！爱黑嘛嘛啥嘛啥。好，先好太家好。And the first sentence is Hello everybody. Yeah. It means 太家好。Can you say it? 太家好。爱黑 I am. 爱黑 Selina. 爱黑 Stella. Very good, very good. 哦，能帮你教了小孩第一句的客家话，之后就靠你传承。等一下，你来吃，当然是不是吃免钱的，总是要教学一下。没错没错，不过现在赶快包来肚脐嘞。哦，小男生，赶快来包。出生在东方的客家家庭，经过西方教育的影响，在南岸外國開展新的人生，開朗外向的明開子，認真食材嘅古典單元嘅生活態度，未影響你生長寶貝妹嘅，鼓勵細年嘅土地自主，大膽探索世界嘅明開子，對教育佢們有自家特別嘅想法。你要試一下中泰合併的。那可以嗎？這個呢是我們剛才美眉包的水餃，大家一起包的水餃。然後呢，有再加上這個泰式的那個咖喱。那變成湯餃係嗎？對。OK 嗎？意外的很搭哎，因為跟煮料哦，你沒有沾醬油，其實它味道沒有那麼濃郁。這有點辛香辣，下去又有一點點甜甜的。然後又有一點檸檬的味道，像那個檸檬草味道，很搭哎。我喜歡嗎？很喜歡。那這種料理跟諷刺哦，就像你高雄跟管陽一樣，是中泰合併哦，就中西合併的感覺哦。大概他們很小很小，大概幾年前吧，我看過一本書，那它是一個美國的這個教授寫的一本書，然後他這個教授就講說，那我問你一個問題好了，就是書上問的一個第一個問題，他講說你先回想一下，當你很小的時候，你爸爸媽媽給你的生日禮物，比如說這個生日禮物啊，或者是這個新年禮物啊、聖誕節禮物啊，你有哪幾樣你現在還有記憶的？應該有一種講，可能那年我特別想要吃蛋糕，然後蛋糕是很長生日會有的東西，這種哪會記得？你講會玩具什麼，其實真的沒有什麼太大印象，對不對？對，所以這個教授就講說呢，其實你可以考慮，就是說給小孩子 gift 禮物，你還不如給他 gift of travel。就是說，每一年你可以在他們生日的時候，或者是這個聖誕節的時候，然後呢，花一點時間陪小孩，然後呢，讓他們選擇他們想要去的地方，然後在出發之前呢，他們會先想，就是說，我今年我可能想要去什麼地方，跟父母親講，對，所以他們有一個培養他們一個規劃的一個能力，比如說像他們的大姐，她12歲的時候拿了她的地理課本。然後他就給我看那個地理課本，然後他就打開那一頁，然後他就指着聖母峰，他講說我要看這個，然後我就想說，那這個你先讓我想一下，我沒有辦法馬上答應你，因為我對小孩子的教育就是這樣子，就是說我給他一個觀念，就是說不是你想要什麼就一定 OK，就是說我也要看一下我能力是不是可以做得到，對，然後我就去這個找了當地的一些資料，然後看說，真的也是請哦。
对我真的有去花时间，然后去找当地的资料，这么小的小孩是不是可以到圣母峰去践行？然后他们说 OK， 好，那我那时候我就跟他讲说好，那我们一起去。就是我们大概有2个礼拜吧，没有洗澡。然后当我们回到这个那个什么加尔满都的时候，我记得我印象非常深刻的，就是他们的姐姐就跟我讲说，她就进到那个就是洗热水澡的时候，她就忽然间大叫，然后她就讲说，妈，我发现一件事情，我有热水澡可以洗了。我觉得我好幸福哦！这句话好震撼哎。对啊，因为他苦过，就感觉有经历的那个，他就特别的幸福。想不到哎，12、13年会讲出这种好像人生体会很久很久那种感觉的。是，对啊，所以我觉得这样子的经验是非常的难得的。我来问一下莫叶后嘞，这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your mother? She cooks for my friends. Oh. And does your friend like my food? OK， 哦，就真的像朋友共哦。是啊，他们朋友来家里面玩的时候，对，有的时候我就是他们会希望说，哎，可以做几道菜啊，招待朋友啊。How about you, Stella? How do you think about your mother? She's independent because she's a single mom taking care of 3 kids. 这个我一开始想笑，现在又有点笑不出来。哎呀，一个人照顾3个小孩。我跟他们的爸爸，就是我的前夫，关系还是非常的好。就是说，我们希望虽然就是有点美中不足，但是我们还是尽量能够给小孩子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成长的一个环境。好啦，你迄在好阿妹啊，你看生年小囡仔咪，爱看就看，爱吸就吸，还皮给吸耶。这样子身教，其实对很多家庭来讲已经非常非常不容易。谢谢。所以他们说你好妈妈，我也说你是好妈妈。谢谢。今天还包水饺给我吃，真的谢谢。我要继续来品尝了。尤其我要吃这个，这个真的好特别哦。3个脱离台风的宝贝妹儿，比一般的青年较晓得航向世界，同时晓得感恩。不过，那像真珍贵的是，伫探索生命意义的过程度，有辛苦的阿妹做伴。明开始试出乐观的人生态度，你本来看到了崇高的意义，让你断将相处的时间，你本嘅法律车道咧。在飞的明开始，我相信下一摆过来到曼谷，同学学习更探索的目标，就像北边的曼谷同样，听到会过一摆成长，本爱感样。